Deep Sleep 智能催眠养生器，从睡眠中创造健康。我姓曾，名一华，今年66岁。我是一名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患者。我的气道狭窄，因此呼吸受到阻碍。白天我不分时间和地点，不由自主进入梦境。这时我被大声打鼾，呼吸减弱，氧气的供应有时会被切断，很长达几秒，这造成我身心疲劳，记忆力减退。有时我甚至会激动而容易发怒。夜间我的鼾声响亮而不规律，有时会中断然后继续，有时会高，有时会低，造成我失眠、多梦和多夜尿等病症。2012年，经过医生推荐，我在晚上睡觉时使用气道正量空气呼吸机来改善我睡眠品质。2020年3月10日，我先生的表弟邀请我参加 M-Line 举办的世界睡眠日。当天我被 M-Line 的智能睡眠养生器吸引了，便订购了一台。不久，我呼吸机的零件出现问题，碰巧当时执行 MCO 请款令，零件没有办法更换，因此我晚上睡觉的时候便没有使用呼吸机了。MCO 请款令解放后，我便回家。我家人都发现我白天神采奕奕，毫无建议，和往日刚好相反。我告诉他们，这是我使用 M-Line 的智能睡眠养生器的效果，他们都替我高兴。现在我每天晚上都能数时入眠，白天不再困倦，反而精神饱满，记忆力也提升了。最后我想告诉大家，我很感谢 M-Line 公司从日本引进这优良的医疗器材，让我获得良好睡眠，身体越来越健康。同时我乐意分享和推荐这医疗器材给大家，并祝大家越来越健康。谢谢。